如果你和我一样未满18岁，请不要订阅该频道。Hello， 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爱吃西瓜的鉴黄师，很高兴来到百名 AV 女优故事的第37集。本期的主人翁是我个人喜欢到不行，完全展示了什么叫黄金比例模特身材的一只奈亚美丽。不过这个名字真的是怎么读怎么别扭，算了吧，我们还是叫她奈亚老师吧。奈亚老师出生于1987年，年纪其实真的已经算是不小了。出道的时候，凭借着妖艳且略带混血儿风格的脸蛋、过硬的技术，向观众朋友们诠释了性感御姐的定义。然而，这些在她167公分超完美的身材比例面前，似乎都是不值一提的。光是那无敌的大长腿，足可让她出道便可成为头牌。奈亚老师凭借着得天独厚的条件，理应在暗黑界顺风顺水，闯出一番名堂才对。然而她女优的生涯确实有些复杂。在2006年，奈亚老师以素汐惠丽香作为艺名出道。10月份的时候，在 HMP 发布了她的第一部作品《野外尽情责备》。虽然是以被人责备为题材，但性感的路线也就被定位了。在那之后，她积极地展开各种活动。正当大家都觉得她要大展拳脚，马上走红的时候，2008年的她合同到期了，而素汐的活动也跟着结束了。之后他转到了 Kira Kira， 名字改成了美空彩香，而在简介里面也帮他把罩杯从E改成了 F， 出生地改成了奇遇。这段时间片商更加把他性感的路线贯彻到底，而奈亚老师演的多半都是痴女的角色。可惜的是也只是签了一年的合同，在美空彩香时代他只拍了4部作品，其他的就都是合集了。经过两次改名之后，在2009年他总算把名字改成了伊之奈亚美丽，重新作为新人出道。这时候的他早就没有了素汐时代的稚气，取而代之的是苗条且性感的混血儿造型，出生地也改成了神奈川。是因为搬家了吗？这次改名终于让他安定了下来，甚至可以说从2009年到他退役的2013年为止，都是奈亚老师的全盛时期，每年的个人作品15部以上，业余时间还跑到红龙俱乐部当技师，甚至从骑兵演到了步兵。正当大家看得甚是开心的时候，在2013年他突然以委托退出的形式离开了业界，别说隐退作品，连退休的宣言都没有。起初大家觉得换个名字就回来了，然而6年时间过去了，我们再也没能看到奈亚老师的身影。说到奈亚老师的恋爱历史，最为大家津津乐道的就是他被英国报纸刊登了和日本国脚香川真司的恋爱报道。当然了，这只是一个误会而已，估计英国人是把奈亚老师和艺人 Maggie 搞混了。还有你们这群吃瓜群众就知道瞎起哄，把人家都给搞隐退了。然而至今为止，奈亚老师的恋爱情报并没有被公开，不过如果从他后期的作品上来看，应该已经生了小孩了。而奈亚老师的初次体验据说是在他读初中二年级的时候，和同班的男朋友一起，而且还是比较疼痛且不愉快的经验。奈亚老师的观念是时间长短不重要，次数比较重要，最好呢是一天不要少过3次。奈亚老师隐退之后，虽然没有关闭官方的博客，但再也没有更新过，和许多退役的女优一样过着与世隔绝的生活。好在经过全力的调查，我们在东月瑶的 IG 上面发现了奈亚老师的身影。2018年的她依然还是那么的漂亮，据说她现在是某个俱乐部的陪酒女郎，不知道他将来是否有复出的打算呢？在奈亚老师隐退之后，他的作品经常以精选集的形式出现，不管以何种形式存在吧，退休这么久的他居然还没有被埋没，这确实是值得骄傲的事情。虽然经过了2次的改名，也许也只是验证了他一直都走着一条不太平坦的女优之路，他在被众多粉丝喜爱的同时，一直都有着出色的表现。就让我们一起期待不久的将来，奈亚老师能够以第4次新人的身份出道吧。好了，本期的节目内容先到这里，我们下期见，拜拜。如果你和我一样未满18岁，请不要订阅该频道。